真的一直该是我的歌，我的歌，我的歌，是你的歌，对。力大山河气盖世是你的歌。有些歌手可真是白干了，大街小巷在唱的歌，但就是不知道自己是原唱。还有谁不知道这首《一笑倾城》的原唱是汪苏泷？加异地的一句“一笑倾城是你的歌吗”，瞬间让龙哥暴走，还假装说要摄影老师别拍了，自己要去自闭。汪苏泷也太可爱了吧！一笑倾城，好不好？一笑倾城是你唱的。哎，我你们团怎么回事？把你们团队长叫来。哼，这首。但不是那个一笑倾城，是这个一笑倾城。啊，这是我的手呀，改了版，这是我的手，我改了。啊！没事，对不起，老师们停一下，老师们停一下，录不了，录不了了，我情绪不好，我情绪不好了，我情绪不好，对不起，对不起，我去自闭一下。这世界总有人在忙忙碌碌寻宝藏，你的人总有人在忙忙碌碌寻宝藏，这世界总有人在忙忙碌碌寻宝藏。说实话，要不是王一博哼了这个歌，我不知道韩流时代很火的 trap 竟然是刘宪华唱的，太有才了吧。你们都不知道对不对？全都不知道，就我们就知道搭了搭是真正搭了一晚上了，真正搭了一晚上了。他的歌什么？他的歌没有，不用知道。那是我的出道我的个人专辑的一首歌 trap。我听。万万没想到，凤凰传奇居然也有歌红人不红的时候。电梯接唱屡受挫，认出歌却没认出人，好尴尬呀。在你的心上，自由的飞翔。耶！你认出我们是谁吗？他好像有点脸熟。歌是谁的歌？凤凰传奇。我就是啊。真的？不会吧。在你的心上，义无的梦想，随我。你这该死范丞丞一直以为该死的温柔是王嘉尔唱的，结果被马天宇知道之后，这下撞枪口了吧。两人的版本其实差别很大，正如网友所说，马天宇唱的是温柔，王嘉尔唱的是该死。哦，那首歌是你唱的？对啊，不是王嘉尔唱的，我上次他们跟我说是范丞丞说这是王嘉尔。你说该死的温柔是王嘉尔唱的，我知道这件事情啊。我错了。你在该死的温柔，让我心在的泪在流，就在和你说分手以后，想忘记也不能够够够了。你在该死的温柔，让我止不住颤抖，哪怕有再多的借口握牵你的手，明明不应该去找你，滴滴都有点疯。好啦，本期就是这样，让我们下期见吧，拜拜。